我的石盘，救赎我的主啊！愿我的嘴所讲的、心所想的，伫你的面前得到接纳。咱三角来吟圣诗，圣诗第178首，圣诗第178首。愿爱上帝圣殿，愿爱上帝圣殿，救主荣光著现。一只看，一只有大欢喜，赢过世上无比，请起立，吟全首。咱参加来坐念，主教是咱的主导文。愿你天的我的名声，你的国领导，你的旨意实行，你的理亲像伫天里。我的一时来的望我，赦免我的过负，亲像我也赦免过负我的人。我的愿伫迄个时，用永远决定你爱，因为国、权力、荣光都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。请掀开圣诗后面起应文，起应文第34篇，圣诗后面起应文第34篇，三角来起应。咱所听见的，有是随神啊。因为伊伫伊的面前成长，亲像青青的杨。伊无好，形状无威仪。伊受看轻，互人放杀。伊受看轻，亲像互人掩面无看的一样。伊实在担当咱的忧闷，派咱的苦读。但是伊为着咱的过失受伤，伊担当刑罚，咱得到平安。咱拢亲像羊，迷路。伊受压迫，拄着艰苦，抑阁无开喙。
样伫节目的人的面前无出声，伊对阿伯甲审判受处去。伊虽然无惊强暴，喙也无鬼诈。伊放杀性命到死，伊也立伫罪犯的中间。307首美调，求主带我甲你同行。求主带我甲你同行，谦顺服侍人类路途，互我学你有力通当，一切着我艰难困苦，请起立吟全首。亲爱的主，感谢你搁一届主一阮来有份来伫遮来学罗你，愿你的名不单单伫教会，也伫阮的厝、阮的工作中，伫中华、伫台湾这个土地，拢得到高举，啊，所有的人拢尊你最大，拢学你做模样。阮知影你是公义、怜悯、慈爱、甲赦免人的上帝。你知影阮心内有苦痛、有忧闷，请你按耳孔来听阮的祈祷。伫阮的中间，有兄弟，伊的心生灵有苦楚、有悲伤、有病痛的，愿求你来安慰、来医治因。因的家中，若有亲人有
死实的，求你来安慰伊的遗族，赐下伊的平安，互因，因为你讲愿恁平安。主啊，我嘛知，世上所有的官位，若毋是你允准的，就无法度坚固。所以，阮要来为阮的国家来祈祷，要来为阮的政府官员来祈祷，求你将公义、怜悯来放伫伊的心中，来引带阮的国家来行往一个更加幸福、更加公平的一个前途。阮也为着每一个人的心来祈祷，求主你下阮有一个心，想要来亲近你，主你嘛要来亲近阮。求主你，互阮每一个人来参加阮教会读经的活动，来开阮心内底的目睭，互阮有法度将圣经的话拢甲读入阮的心内底，互阮将阮的生活，将你的真理活活来应用伫阮的生活内底，也欢喜来去行主，你甲是阮的真理。求主你来赦免阮的软弱，阮也有伫言语冒犯人的，甚至也是冒犯上帝。求主你来赦免阮，主啊，当阮也无疼心的时阵，主啊，求你互阮疼心，阮愿意来付出阮的疼心来关怀阮边仔的人。求主你嘛莫将遐个歹的代志来临到阮，来求你来保守阮。愿主你的平安、喜乐、你的国、你的权力、你的荣光，拢总是归乎你。阮安尼祈祷、恳求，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，阿门。